我们双方共同向外扩展，这才是制胜之道啊！又何必积极于内斗呢？合作，这个好，我们联起手来一起挣洋人的钱，不好吗？东印度公司垄断了东亚的茶叶和药业，那是个庞然大物。你说，如果我去了，制胜的把握有多少？搞不好连人家塞牙缝都不够。靠倒买倒卖，算什么庞然大物？我要是有李兄你的能力，我一定要正面和他们斗上一斗。又或是说，李兄年纪大了，胆子也变小了吗？我有一计，驱虎吞狼，用洋人打败洋人。承蒙相救，荣幸之至啊！希望有一天能和船长大人一起去一趟印度。To have your support this time, and they would like to go to the India with you together. Come to India. What a wonderful idea. Sir, I understand that you believe this transaction 省长说非常欢迎你们过去。 for your side, but rest assured, 这次帮着运送货物，这运费给的实在是太高了。他希望以后有机会可以报答。你告诉他，中国有一句古话叫做“来而不往非礼也”。如果有可能，我们非常希望到英国以及其他国家去做生意。希望有一天，当船长大人退役的时候，我们可以自己买一艘大船，接他过来玩。Chinese people said, "It's implied not to make a return for what one receives." 喝着有点奇怪。 If possible, they also want to go to the British, American, and Japan to do the business as well. Or maybe 他们英国人喝茶放牛奶啊，到时候你更得死。 They will buy a big boat and invite you to join. Captain, if I may, I must interrupt your conversation with these two Chinese gentlemen. Sir, you come here for? 这是谁啊？ Your transport ship cannot 海关的赫德大人， China. 他说，古大人您违背朝廷的命令，跟洋商做生意，作为海关，他是不会让这条船起航的。这洋鬼子急了吧？拦着我们的船不让走。这可是军舰，他拦得了吗？ Trading. If I may. 古先生，你这手立个楞玩的可不赖啊，把大清的海关道都玩进去了。哎呀，这洋鬼子官话说的这么好，你这人一身醋味儿，一闻就是个山西老乡。啊？那就我你斗嘴不一定斗得过他。武平原，你知罪不？大人，我何罪之有啊？哎，吴道台，今儿这事儿有你啊！哎，朋友的一点小生意，我来看热闹。小生意，接了一艘英国的炮舰，你们叫小生意？那大生意岂不把上海道的洋务局的房顶给拆了？吴道台，赫德大人，请坐。啊，其他人没有问你们，先不要说话。您是官呐，哎，钱没处花，随便捐个包。我就一个脑袋，说说洋务局的事儿，捡重要的说啊。小人李万堂见过上海道刘大人，小人这里有朝廷的官方大印，一力经营和洋人的茶叶贸易。李万堂，不必过谦。这位小兄弟啊，跟山西的商人勾结，私下里面和英国战舰的船长相互勾搭，要把茶叶弄到印度去销售，这还有王法吗？我跟洋人之间签订的茶叶专属经营权，岂不成了一纸空文？请刘大人给小人做主。刘大人，我刚跟赫德大人讲完，合同他也验过了。这个洋人只不过想自己买点茶叶，带回家去，难道这也不行吗？谁让你说话的？插出去，先打板子。这个时候你出大背头干嘛呀？刘道台，您训斥的这位小兄弟虽无职位，但说起来也是个官绅呐，是圣母皇太后亲自赏赐的一个合肥的安抚使，不是普通的百姓啊！大人，明鉴。
我此事不说，岂非就默认？你不停的往洋务局引麻烦是怎么个意思啊？这事儿应该是你们海关道的呀。本来的确是海关道的事儿，但是这位小兄弟他的茶叶是以个人购买的名义带上船去的，他手续合法，我看没有问题啊。只是这位李百万他有歧义，那这件事儿不得不请大人来主持公道了。个人购买了一个省的茶叶，还装了那么大一船，这8辈子都喝不完。你们这是打马虎眼？我信你个鬼呀！哼，你们海关道就这么耍滑头？我奉朝廷的旨意监管中国的海关，这一边是李百万，另外一边是吴财神，您让我到底得罪哪一边啊？何况这朝廷法令的商务合同又没有任何瑕疵可挑，所以我只能送到洋务局给大人来办。啊，青天大老爷嘛，站得高，看得自然比我要远一些嘛。滑头，你个老滑头！二位，二位，你们这是给我出难题呀！兄弟，我是刚到这个位置没几天，对买卖这事儿还不太懂。哎，你们二位能不能相互让一步啊？刘大人，户部的金印可是真的，此风不可开呀！您如果放他们出去，那将来人人都可以跟洋人做买卖，不遵朝廷的专营权，那还了得？您要秉持公正，朝廷也放心。刘大人，这批茶叶确实属于个人买卖，你要是不相信，就把那个炮舰的船长押到公堂，好好审他一审。他要是敢讲半句虚言，你就插他下去，打他板子。我凭什么插他下去打板子啊？哼，再弄个兵戎相见，我这帽子还要不要啊？是，刘大人，您瞧得清清楚楚的，朝廷的法令有纰漏，不能让这些人钻了空子呀。您坐在这个位置上，要秉持公正，让朝廷放心呐。奸猾之徒，你们双方就不能退一步，还是再商量一下？好，行了，到这个份上收手吧。啊，为什么要收手？你这个小娃娃，好好种你的茶不好吗？宁古塔的罪还没有受够啊！行了，别闹了啊！这不都是你逼的吗？安徽的茶商卖不出春茶，得死一片的。你不闹，我就不闹。姓胡的，姓胡的，来，李兄，哎呀，行，哎啊，咱们今天在这儿说的话全都算数啊，把茶撤回来，安徽的春茶按照往年的平价收，行不行？这事儿吧，武先生一言而定。价格我再加一成，全部撤回来。晚了，我现在撤回来，人家会骂我不守诚信啊。安徽所有茶商为武先生马首是瞻。你说的什么？你清楚不清楚？清楚吗？他是个小娃娃，你是茶商会的会首啊，全省的茶商命中还是他重要啊？怎么老糊涂了呢？李兄，我这个人做事儿吧，一向讲究个信字儿，不得说。现在就算是古先生让全安徽省的所有茶商跳火坑，我也得跳。好，好，撤不回去了。我要真撤了，你就中了他的圈套了。报。
你们这是要摘我的帽子啊！啊！海关的缉私船截停了那艘军舰，这军舰上的人呢又不让上船检查，炮一摘了，炮口立起来了。现在我看是推车撞墙，没有退路。约定好了，1个时辰之内开火。你们这边有定论了没有啊？二位大人，如果今天你放他们出去，我会拿着他向王爷和户部衙门讨个说法。好啊，那就去讨个说法。还讨说法？这炮舰一开火，那祭司船上的人都活不成了。这个世界开不得一点玩笑啊！这动一枪一炮，都在大清的领域里啊！哎，李百万，你到底让不让步？这赵子龙浑身是胆，我看你的胆子比赵子龙还大。这洋务局是朝廷衙门，咱们就以朝廷金印为尊。李百万，若你执意要劫船，那就按你的意思办；真要有大祸，那你就扛着金印，跟户部和王爷去解释。Those other enemy trading ships have withdrawn. Cease fire! Cease fire! Prepare to sail! Prepare to sail! 他说什么？对方船放弃了。真的？你等我下去啊。Go！ 开天辟地第一招啊！啊！我提前贺喜了，李大人。贺喜什么？这批茶叶在印度能卖出天价来。这事儿干的，中国人气坏了，英国佬也气坏了。这可不是天下第一招吗？啊！什么事了？来人！梅，来，帮我解开。将军，长流帮的炮子炸了！不要！不要！把刀收了。将军，起来说话吧。
还没死啊？我们还有生意没谈完呢。那炮子儿是你点的，狗脑子还挺聪明。哎，你跟白小姐是什么关系？我们之间有婚约。哦，你私自闯我军营，本该死罪，可是看在白小姐的面子上，放你走了。走。哎，我要走，我自己早走了。我来是要把那些抓住的人都带走。将军职业杀了错了，别跟他废话。好，我与你接着谈生意。除了那些麻绳，我还能提供给你桐油。桐油多少？整个惠州城搜罗下来，少说也有几千桶吧。我卖你麻绳和桐油，你把那些女人全部放了。你当真不是探子？我是不是探子已经不重要了，只要麻绳和桐油是真的不就好了？言之有理。好，钱呢，我一分不会少给你。那些女人我也都会放了。不过，你跟我做生意，若是朝廷怪罪下来，说你通敌怎么办？无妨。通敌也是我一人通敌啊。若能救那么多人的命，这笔买卖很值。做生意搭进自己的性命，你莫不是个傻子吧？做生意也是需要成本的，有的时候人命也是成本。我可以信守承诺，我希望将军你也会。他们与你非亲非故，值吗？值不值你说了不算，我觉得才算。顾大哥，好，把这姓顾的放了，把那些女人一并放了，啊，除了白小姐。是。李成，白东，李成，我的意思是所有女人，包括白一梅。顾大哥，李成，顾大哥，你儿无信，你李成。待我伤势痊愈，自会放你回去。一梅，顾大哥，你爹让我把这个给你。哎，你爹怎么说？他让你尽早回去。你还好吧？你这有刀子有剪子的，我真想干什么，何必藏在身上呢？还副将呢，胆子那么小。说谁胆子小了？你再说一遍来。行了，跟读书人斗嘴你斗不赢的，让他上前说话。上前说话。将军，那麻绳和桐油，我知道了。听说你在惠州城里买了4000桶油，6车麻绳。是，惠州城里的桐油都给我买光了。言而有信，你这条命靠自己赢回去了。我看你身子也好些了，我想带着一梅先走了。该送她回去的时候，我自然会送她，无需多言。你守信用，我也守信用。我不是信不过你啊，我只是觉得，仗一打起来，你怕连自身都难保吧？把他拖出去。是啊，出去。哎，出去，出去。去，把药给我。将军。哎呀，但说无妨，他个木头脑袋，什么都听不懂。将军，其实这几天，外面的其他营的兄弟们也一直问咱们什么时候办油。哎，有什么好问的？上方的命令是让我们在这等船把人运过来，我现在船影子还没见着呢。可外面都说咱们的水师被朝廷给击退了。胡说！将军，
啊，你这话听谁说的？这我头回来的老兄弟们说的呀，说咱们水师反水了，这不是传闻，是真的。你看这风声传得多快啊！将军，咱们是不是成孤军了呀？这兄弟们都说咱们早就应该去围合肥，待在这个鬼地方，还不被人一口给吃了。把地图拿来。是。谁在我地图上写字了？祁门安庆一时，长江上游洞开，现在往南，朝廷的军队就在那儿等着。你们但凡存一点后退的心，全军覆没，如何交代？那就打合肥。对呀，将军，打合肥吧，打合肥吧！打合肥上面没有派遣我们，让我们守在这儿，是给攻城部队缓解压力的。我们要是撤走了，朝廷的军队席卷，一下子把包围合肥城的义军反包了饺子，这个罪过谁来顶？我来顶。你顶？你有几个脑袋？将军，水师不会来了，我们就在这儿等着。人家马队来了，一个冲锋就把我们全都赶到长江里喂王八了。我们还不如去合肥加把火，攻下城来，大家发财。那要是打不下合肥呢？打不下来，要么扒了这身皮，要么换身皮。老子砍了你！将军，早就弄了，将军，将军，我早就不想活了。我从我2个弟弟死了之后，我早就不想活了。来呀，砍了我呀！水师的事情我还在查。倘若水师真的败了，我即刻拔营。可在此之前，你们谁要是再蛊惑军心，老子一定砍了他！我知道，仗打到今天，大家伙心里都憋屈。可是做人都不肯活，做狗你们就舒服了吗？若是只为吃一口饱饭，你们何苦加入义军？何苦提着脑袋打仗？刚才说那些话，对得起死去的兄弟吗？倒退一下吧。吓着你吧，打仗就是这样，要糊了。
先生，您不要担心了。明日我再去一趟军营。一梅她吉人自有天佑，平日里这么善良，连个蚂蚁都不敢踩死的人，老天爷不会亏待她的。你不能再去了。老虎和饿狼是不讲理的。今天不是你，他们不是改了本性，是你走运。我一个女儿搭进去了，你若再搭进去，我怕我是活不下去了。先生啊，别瞎想了。这天下的事儿，再大也打不过李去。他都已经救了那个将军的命了，他还能怎么样？这个理儿啊，是人和人讲，人和畜生讲什么理啊？你看虎啊、狼啊都不吃自己的同类，人呢，专门屠杀奴役自己的同类，连畜生都不如。你的理由去找谁说呀？